日本厚生劳动省的调查显示，接种第二剂莫德纳疫苗之后，可能会比接种第一剂之后出现更多发烧、倦怠感和头痛的症状。而且研究也显示，每四人当中就有三人发烧。日本研究团队为了找出莫德纳疫苗的不良反应，针对5000多名接种第一剂疫苗的自卫队员，以及1000名接种第二剂疫苗的自卫队员进行统计。数据也发现，女性比男性更容易出现不良反应。